这条路太刺激了，我敢说，再有经验的老司机开这条路腿都得发软。这是一个在西安周边为数不多开车可以直达山顶的草原天路，近200米的落差，40度的斜坡，直冲云霄，仿佛行走在云端的天空之境。俗话说，景有多美，路就有多险。这高低起伏的山顶天路就像是过山车，主打一个惊险刺激。不过路况还是很好的，双车道，会车也没有什么压力，小轿车也可以驾驭，就是比较考验车技与胆量。这也是一个观日落星辰露营的宝藏地，有绵绵起伏的高山草甸，有断崖风光。我在另一侧还发现满山的松柏林，这里可以露营的山顶平台非常的多，每一个都晒过天子浴，而且距离西安只有1个半小时。大家可以直接导航蒲城小光超市，路过新镇可以尝一下他家的早点，包子豆腐脑都特别好吃。到达小光超市以后左转，再导航9天玄女庙，看到这个断崖还有1公里左右会看到这个像剪刀一样的分岔口，右转就是草原天路。因为路是修在山梁上，又高又陡，大家开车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山顶有很多这种草甸可以露营，白天有点热，如果是下午过来或者是晚上在这露营看星星看日落，应该是挺美的。逛完这里，掉头回到刚才的路口直走，再行驶5分钟左右，又有个分岔，右边是去9天玄女庙、东太白、万湖寺塔方向，左边则是另一处山顶挂壁公路，终点是一个可以露营的大平台，可远眺渭北平原，视野非常的好。就是远返的时候，这个坡有点高，2驱车要给足马力往上冲才上得去。总体来说，这个地方确实很美，露营也非常的合适，但开车一定要注意安全。我是小亮，我们下期再见。